爷爷问你个问题好不好？爷爷，你问嘛？你长大以后的梦想是啥子？梦想啊？我要当太空人，爷爷奶奶可高兴了，给我太师了，喜之郎我的。爷爷，我想当一名太空人。爷爷笑了，马上给我喜之郎过到了，好安逸。梦想还是要有的，万一实现了呢？你再后说哈，我就喂猪去了。爷爷，我的喜之郎啊！乱吃了，再漏了就给我洗衣裳。你哭着对我说，童话里都是骗人的，我不可能是你的王子。老铁们，今天给大家表演一个魔术，把手机里的啤酒倒到杯子里面来。装什么装啊？大哥，你带我一道呗，前面有水，我过不去。带不了了。没事，我坐这儿就行，我坐这儿。哎，太凉快了，快点，啊！你。姐夫，你好厉害啊，姐夫！真的假的？真的。山脚下花正开。姐，快点过来，这里漏水了，快点！哪里漏水啊？快点抵一下，我就喊人，快点！妈呀，我做不到！快，救我，去喊人，我喊人去，快点，去喊人！妈呀！哎呀妈，这水这么深呢！哎，出租车过来一下，来，出租车过来。你他妈是傻逼吧？干嘛？昨天不是欺负我吗？谁欺负你了？你就欺负我了。妈的，臭爹！看哪了？流血了！流血了！流血了！送你个东西。你玩我锤子啊？把你手头的杆子拿来。拿来哦。你可来闹我家人！好劲儿酸。小伙子，二两敢不敢抢我杆子吃？我不敢了，不敢了，大哥。来，这个杆子给我吃了。啊！我好想逃，却逃不掉。
这是仙人球。姐，我朋友这回给我带了个柚子，你们的肉跟我们家的肉一点都不一样，来给你看一下来。不一样，什么样子的？看一下就知道了。你喜欢吗？美女，车怎么了？换个机油。好好，你屋里休息啊。女二比能管吗？管啥怎么不管呢？我指挥。先开啊！先开！我哪开了？看你好大，还说。先开啊！多教你了，王东，放下不要动，直着开，能听明白吧？直着开，开，好。咦，他妈了个逼！ Fuck you.